早安，现在是早上的9:38，我要去吃早餐了。我昨天后来决定还是睡外面，他的早餐在22楼，一起去看看吧。隔壁感觉在清房间，所以有发出有声音。Good morning。Later, I need to change the battery for your safe. Change what? Battery. Battery. The battery. I need to change the battery because doing servicing. Ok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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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是 battery 呀、啊？我听不太懂。啊，我到22楼。东西应该都拿吧，我手机有拿吗？哦，有带有带。22楼，22楼就是它的 lobby 呀、啊。不是早，这一天的早餐应该会稍微普通一点点吧，因为主要万一。它也是属于稍微比较没有像 JW 万豪或什么那么高级的，它算是比较平价，可是在新加坡还是很贵。到了22楼，到了，电梯还蛮快的。Good morning. Yes, 四季肉猪丸。021? Yes. Yes, sir. Mr. Joe. Johnny? Yes. Yes, sir. One person only? One? Yes. Would you like to sit over here? Okay. Okay, sir, thank you. Any coffee or tea for you? Latte. Latte. Yeah. Sure. Yes, thank you.看一下他的早餐好了，这边是面包，面包的部分种类也选择也蛮多的，有，哇，可是这个面包看起来稍微比较干一点，这个可颂啊看起来稍微干一点，这边有自己切的法国面包、烤吐司，还有果酱那些的。然后他在补的那个，应该是那个是奶酪之类的。那这边有一些饮料，坚果类的，这边有一些坚果啊，这是什么果酱还是什么的，还不错啊，杏仁果跟腰果都有。这边有法式吐司，我也顺便看一下我要吃什么。这边是优格。哇，它水果也还，果汁也蛮多种的，有瓜吧 ，orange， 这什么罗斯什么的啊，看不太懂。然后苹果汁跟番茄汁，这边有一区，等一下。有人在那边聊天，我先不要在那边找好了。新加坡啊，其实这就是我来之前就有听说，因为马来西亚那边就是反正就是空气不好啊，有霾害，大家看到没有？很少看到新加坡空气这么脏的，几乎我来这么多次，从来没有看过一次这么脏。其他早餐其实还蛮多哎，我觉得我个人觉得选择也算还蛮多。这边有包子、稀饭，然后青菜啊，哎，这边都小锅小锅的，就是好可爱哦。这个是花椰菜肉，我想等一下想吃一点这个。这是牛肉的咖喱，给大家看一下。这边还有培根。
欸，其实我觉得还不错欸，如果是这样小份小份的，其实还就是反而看起来很精致，种类很多啦，看个都一小锅一小锅的。哦，蔬菜类的在这里，我先夹一些青菜好了。哇，它的盘子都是大的，盘子那边啊，这边是煮鸡汤的，还有煮蛋那个煎蛋的。啊 ，Hello。先加一点青菜，早上多吃点青菜。其实新加坡物价很贵啊，所以早餐啊，如果能稍微吃饱一点，就吃饱一点。然后我可能晚上看时间了，我要去办一些事情。如果办完啊，没什么事情，我就会去海底捞，想说去新加坡海底捞吃。我昨天有查，它开到早上六点，所以其实还蛮可以利用半夜的时候去吃。可是我明天的飞机又很早，这边有鸡汤哎，等一下我想要拿一些鸡汤，早上能喝一点鸡汤，其实很幸福。看一下我的位置有没有空气都脏脏的。这区啊蛮不一样的，这区我从来没有来过，虽然我来过新加坡很多次，可是这区就是看起来，矮的房子比较多啦。我们有看到这边，当然高的房子也有感觉有一些，可是它感觉这区稍微比较原始。新加坡像这样的房子应该是贵到不行。这边房子都很贵，不过相对于台北的收入比房子，新加坡的房子还算可以接受。